连日来，中国首都北京惨遭史上最强暴雨来袭。从网络上流出的视频可以看到，暴雨引发山洪爆发，河水暴涨导致溃堤、桥梁及路面坍塌，城市变汪洋，大量的汽车或泡在水里，或被洪水冲走。北京官方称，截至8月20中午，北京市至少有11人遇难，另有27人失踪。由于中共一贯掩盖灾情，外界认为实际死亡人数可能远超过官方数字。2月1日，有网友发布视频说，北京一个村就这么没了。视频显示，疑似很大村庄范围被洪水形成的大河覆盖。视频中可见大河对面遥远的山峦，水面上还有一个疑似村庄大门的亭架立在水中，在一个被冲毁的半截马路上。拍摄视频的男子感叹道，这太严重了，哪儿都过不去了，整个村都没了。另外，由于北京多地山洪爆发，道路被洪水冲垮，北京站部分列车停运，多辆列车中途叫停，有的被困在原地，有的被原路返回。这是被困在河北与北京之间的 Z44 次列车，旅客在车上被困了20多个小时，车上没水也没有食物，旅客们非常激动，找到列车长理论。北京大兴国际机场停机坪被淹，积水淹没飞机轮胎一部分，航班被取消延误，因信号中断，机场数十架客机被迫降落外地。公开资料显示，北京大兴国际机场自2014年12月开工，2019年9月正式建成，建设仅用4年9个月，当时被称为创造了世界工程建设史上的一大奇迹。2019年9月25日，习近平曾亲自出席投运仪式，宣布北京大兴国际机场正式投入运营。令人不解的是，刚刚投入使用不足4年的大兴机场，排水系统为什么这么差？8月1日，位于北京丰台区杜家坎小清河的现代卢沟桥在本次暴雨中垮塌，掉下去6-7辆轿车。而不远处建于1189年、至今已经830多年的老卢沟桥却安然无恙。网友评论说，自从有了共产党，到处都是豆腐渣工程带来的人祸。为了应对暴雨天气，北京多处水库在7月30日、31日两天纷纷泄洪。由于处在北京泄洪的必经之地，北京房山区、门头沟区在本次洪水中受灾较为严重。北京日报7月31日报道，北京市门头沟永定河卢沟桥分洪枢纽于31日零时开闸，沿永定河主河道泄洪，初始流量为每秒50立方米，后加大至每秒380立方米。8月1日下午，北京怀柔水库也开启大流量泄洪，由于泄洪水量过大，河流水位暴涨，沿线多处出现险情。网传的也有大量视频显示，门头沟城区洪水退去后，很多道路、桥梁及房屋被冲垮，大量汽车及物品被洪水冲得到处都是，一片狼藉。位于门头沟潭柘寺附近有千年历史的杨坡园村内的西潭酒店，耗时8年，斥资8亿完成，据称每晚住宿费最高要10,000元，被称为北京最贵酒店。该酒店去年4月30日才开始试营业，现在开业仅1年多就被洪水冲垮。北京市房山区也因泄洪受灾严重。北京房山官方8月1日通报称，因山洪冲毁部分供电线杆及变压器，该区部分地区供电通信线路受损。截至8月1日，全区约6万户停电，28个村3410户出现断电情况。7个乡镇62个村网络通信不畅，靠近河流泄洪区的居民受影响较大，部分村庄的居民被连夜转移，还有很多未及时转移的。据他们在外地的亲人讲，因当地断网断电，无法和他们取得联系。8月1日，整个房山石渡镇已经与外界失去联系数小时，不少该镇民众的亲友在网上留言求救。7月31日，北京市房山区周口店镇顺兴捷达集配站内大量物流快递件被洪水冲走。当人们把目光聚焦在北京洪灾之时，地处下游的河北、天津部分农村地区，为保住北京、雄安、天津等大城市，
也成为被牺牲的泄洪之地。而这些地区本来就一直在下雨，所以这里的人们不仅要承受当地强降雨导致的天灾，还要额外承受上游水库大量泄洪导致的人祸，甚至还传出水库在夜间泄洪，且未提前告知地方居民，导致居民因淹水受困。而那些不幸被选为蓄洪区的村庄，整个村都被淹没，村民被迫转移。据人民网7月30日报道，据河北省水利厅消息，当前河北省20座大中型水库正在预泄，其中4座中型水库超汛县已开始放水。7月31日，据河北广播电视台报道，为应对暴雨天气，河北境内各水库陆续加大泄洪量。不少网友表示，水库泄洪避免溃堤绝对是必要的，但问题在于泄洪前有没有及时通知当地居民。据河北省官方消息称，截至8月1日12时，此次强降雨造成河北省87个县54万余人受灾，此外当地还出现人员伤亡、失踪情况。距离北京最近的河北省涿州市成为受灾最为严重的地区之一。涿州是河北保定代管的县级市，辖区内河流密布，有6条河流交汇于此。涿州市应急管理局工作人员对路媒承认，上游泄洪导致涿州水位上涨。8月1日官方消息称，受极端强降雨和上游洪水过境影响，涿州多条河流水位暴涨，河道行洪和城市内涝风险加剧，防汛形势十分严峻。据路媒澎湃新闻报道，8月2日河北涿州积水区道路被淹，水深最高达6米，接近红绿灯高度，各地救援队用船只不断往返转移受灾群众。网传的大量视频显示，整个涿州几乎全部泡在水中，有的小区已经淹到了三楼，还有大量的村庄农田被淹，大树只露出树梢，有的房屋只剩下屋顶在洪水外面，看上去如同一片泽国。视频中不时传出求救的声音，无处可去又得不到救援的民众纷纷发视频或在网上留言求救。视频中的这位老人家被淹了，无处可去，只能躲在房顶，天还下着大雨，老人冻得瑟瑟发抖，看了不禁让人心酸。视频拍摄者说，希望能够有人来救援。下面这个求救视频拍摄的地点是新华地市场，视频中可以看到很多房子几乎被洪水淹没，拍摄者说还有很多人被困在高处等待救援。那么家穿有的是有大车的，6米8的4米2都行啊。刚我看见那小孩吓的，那孩子都不行不行的了。那个大姐妈啊，涿州，能出一点力，出点力了，大哥大姐。这位是救援队成员，他们在一个村庄实施救援。据指这个村庄有5000人被困，他们实在救不过来，请求支援。这轮涿州水灾中，码头镇是最为严重和危险的区域之一。码头镇地处涿州东北部，三条河流与镇域东南角交汇。据路媒第一财经报道，当地的水深已达到3至4米，人们不知道去哪里避雨更安全，有些人甚至没有被通知有洪涝灾害的到来。网络上也有不少码头镇大码村村民的求救信息。我恳请涿州市政府往那个涿州下念头村这儿派两个五菱铲过来，或者咱们有附近的朋友看到的，派两个五菱铲。下念头村现在有5000人，我们正在一点一点往外救，现在水越来越大，一点开始泄洪。永乐村，永乐村啊，那个附近有，如果有看到的，联系个五菱铲过来，我们用艇把人从里边深水区接出来，接到浅水区，你用铲往外端，现在我们救不过来了。当局救援不力，而民间自救又不被允许。有人在网上发消息说，更扯淡的是，救援队去涿州要政府的邀请函，不然算非法救援。还有的救援队到达现场后，所有汽油摩托艇都被加了柴油，无法使用。这位网友评论说，加错油不能动，这事怎么看都像故意的。有消息指，截至8月2日，河北已经启用了7个蓄洪区，转移87万人，涿州市永乐村也被选为蓄洪区，整个村都被洪水淹没了。视频中这位女士抱怨自己的家没了。我们是涿州市桃园区大码村，现在水位已经上涨至2米多了，现在
这个有那个皮艇的可以现在来救援了。我们村就困的人太多了。八月一日下午，河北涿州宁村的高先生接受电话采访时称，洪水从凌晨开始涌了上来，眼看着渐渐漫过了一层楼，洪水涨起来时，宁村村里的广播响起，通知村民们紧急撤离。现在村里水位最深的地方约有4米。高先生说，撤离的村民暂时安置在高层建筑上，但处于停电停水状态。另有涿州多名被困居民及亲属表示，被困区域停水停电，食物紧缺。据悉，由于涿州当地通信故障，众多被困人员处于联系不上的状态。八月一日下午，涿州市民黄先生接受采访时称，涿州市全淹了，除了中石油系统的家属大院，其他小区全淹了，有的地方连宾馆都倒塌了。涿州乡村遭灾更麻烦，加上通讯中断、停电、停水，灾情无法被外界所知。对于涿州市灾情为何如此严重，黄先生说，下雨从来没有被淹成这样的，是泄洪导致的。他说，涿州市离北京市最近，为了保北京淹了涿州市，中共当局已经顾不上涿州了，北京都难自保。另外，因上游水库泄洪量过大，河北省邢台市宁静县北沙河严重超标准行洪，造成漫溢点四处。7月31日，河北邯郸永照庄东村因河水暴涨将河堤拦腰冲毁。视频显示，河堤决口后，湍急的洪水涌向后方的农田和村庄，当地村民用挖机将空罐车运到决口旁，并投入河中堵缺口，下游积水严重，村民在齐胸的洪流中撤离。据定州发布微信公众号8月1日消息，由于泄洪量过大，远远超过河道行洪能力，给沿河群众的生命、生产生活带来史无前例的威胁和挑战，防汛形势极其严峻。石家庄黄壁庄水库是河北省境内最大水库。央视7月31日报道称，受强降雨影响，30日晚间入库流量迅速上涨，发生洪水，水库随即也加大了泄洪流量。黄壁庄水库8个闸口已经打开6个，进行不间断泄洪。公开资料显示，黄壁庄水库位于石家庄市滹沱河干流上，是以防洪为主，兼顾城市发电等。官方称1998年对水库进行加固后，水库防洪标准为500年一遇洪水设计，1万年一遇的较河洪水。有网友评论称，这些水库花钱修建的时候，官方都声称可以防500年一遇的洪水，甚至千年一遇，结果没几年就遇到了。然而最让人气愤的还是当局在临近水灾严重的情况下无预警泄洪，有些地方发布了撤离通告，有些地方没有发布，还有的是在半夜发布撤离通告，完全不给民众准备时间，让他们在磅礴的大雨中无处可去。位于最下游的天津更是扛下了所有最坏打算，一夜之间腾空几百条村用作蓄洪。7月31日，天津市武清区少七堤村被选为蓄洪区，村里的全部人员被当局要求自行撤离。这是村里的大喇叭在喊，投亲靠友走之前最好把家里的水电气全部关闭。村民们，这可是真的啊。这是天津武清大黄堡，已经是晚上了，可以听到大喇叭里在喊紧急通知，没有自行撤离的抓紧时间撤离。其实在7月30日就有消息指，中共内部已经传达北京排洪压力巨大，目前北京河北的水库都已经满了，需要向下游泄洪。北京门头沟、河北金阳湖、天津武清大黄堡等多地成为泄洪区。有网友在推特中发了截屏图片，看上去是河北沧州市王玉史庄的微信群。有人在群里发消息说，听上级领导说，不是吓唬大家，今年的水情非常严峻，水大了，一是保天津，二是保雄安。如果河道水存不住了，就要在咱们村村北8口子，水利工程局的大型挖土机马上就到了，随时准备8口子。这真的不是吓唬大家。大量的洪水下泄，导致河流水位暴涨，沿途不时出现溃堤、漫堤事故。在这种危机的时候，农民永远都是被牺牲的对象。为保大城市，不少村庄临时被选定为蓄洪区，这就意味着整个村庄都要被淹没，村民们不得不离开自己的家园。据路媒报道，为保北京泄洪，中国当局决定自8月1日凌晨2时起
把位于下游天津市低洼地区的东店村作为蓄洪区，临近地区近100万人要紧急撤离。据报，东店蓄洪区位于河北与天津交界处大清河南北两岸，总面积379平方公里，其中天津境内面积100平方公里。按蓄滞洪区启用预案，8月1日凌晨20时启用东店蓄洪区大清河以北部分。待大清河洪水进入东店蓄洪区河北省部分之后，经分洪减速，预计8月9日前后到达天津境内。当局目前正开始撤离静海、西青两区居民，确保洪水抵达天津前民众应撤尽撤。有网友评论说，这是又一次打着天灾名义的人祸已经在北京周边大爆发。